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修空调的王先生。我们去安装空调的时候，尤其是安装二手空调的时候，我们经常会碰到是偶尔吧。偶尔呢，我们会碰到有一种情况，那就是有的时候呢，粗管它太长了，或者是细管呢它太长了。我们除了去焊上铜管，还有其他更好的方法吗？有，我下面给大家来说一下一个最简单的方法是什么呢？我前面呢有3台空调哈，这3台空调呢，2台它的这个铝管它的长度还行，因为它们2个的长度，粗管跟细管的长度嘛，差不太多哈。可是呢，其中有1台啊，它这个细管太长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它的细管太长了，其实还好哈。我们把这个细管呢，给它弄出一个弧度来，只要它有这个弧度呢，我们就很好的去安上去了，看到没有？因为细管呢很软嘛，所以它好安装些。可是如果它要是粗的呢，如果它要是粗管太长了呢，我们又该怎么去安装呢？我们呢就以这台空调举个例子，这台空调的细管呀，差不多长了有20厘米了。它这个粗管呢就是太长了，细管长了呢好安装，粗管长了呢确实很难安装。我还是新手的时候碰到这样的情况，我是去焊上20、30厘米的铜管。其实啊，我们直接把扎带拆开也就可以了。现在来拆开给大家看一下，其实很容易的。还有呢，如果这个管子是铜管呢，这个粗管太长了呀，我们可以把它给切掉，然后再重新扩口也是可以的。先把这些全部都拆开来看一下。还是同样的哈，粗管要给它弯出一个弧度来，粗管呢往下面按一下，按出个弧度。好了，应该差不多了，看好了吧？然后呢，可以给它重新缠一下，稍微给它缠的稍微好看一些吧。其实呢，这个是最有效的、最有效率的吧，一个小方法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是不是感觉很简单呢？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如果是铜管的话，它太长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长的呀给它切掉，重新扩口，重新安上去。我们呢也可以看它的管子，如果太短了嘛，也可以焊上去一些铜管，焊上去再重新扩口也可以的。可是呢，如果你的空调啊，你在安装空调的时候呀，它的空调是铝管呢，那最好还是用我上面的这个小方法吧。感冒了吗？因为这个铝管呢，它只是头上是铜的，它后面是铝的。如果你把头上的铜管给它切开了呢，它后面只剩的是铝管了。铝管呢，安上去肯定会漏气的。所以可以看出来哈，总共有3种情况嘛。第一种呢，就是用我上面的这个小方法；2呢，那就是切掉，重新扩口；3呢，就是重新焊上去一些铜管。顺便说一下哈，这个焊接铜管呢是按米来收钱的。如果你焊上去20、30厘米的话，也是要按照1米的钱来收费的。好了，今天就给大家聊到这里了，以后继续和大家说一些关于空调出租啊、修呀、其他的一些方面的视频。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谢谢。